颜面委托王熙正，冲着姑娘沈春莲一抱拳：“师妹，恕小兄无礼，我要领教了。”说话间，就见他把身形往后一撤，唰唰唰，晃动二臂，就亮出了门户。亮的是大鹏双展翅。沈春莲呢，倒退身形往下一塌腰，唰唰唰，也亮开门户，亮了个童子拜佛。就这一下不要紧，台下就爆发出热烈的掌声。好，好啊！那位说看着什么好的就鼓掌呢？因为太好看了。王熙正小伙长得漂亮，手脚干净利落，你别看没比武呢，就一亮这门户，跟银娃娃似的那么好看。那姑娘沈春莲受过名人的传授，高人的指教，腰腿十分的灵活，一亮这童子拜佛，就像一尊雕塑的佛像，故此大伙叫好。连白眼眉徐良也不住的点头，心里说话：不错，这还有点看头。我看呐，我这个妹子要找这么一个女婿，也就算可以了。徐良倒乐意了。单说这一对年轻的男女，亮完门户之后，又到了个请字，往跟前一凑合，这才动手。他们使的是什么能耐呀？王熙正使的是柳青教给自己的真功夫，叫八卦连环掌。姑娘呢，也拿出的拿手活，是师傅九云老尼传授自己的五祖点穴拳。他们俩这一打呀，上山虎遇上下山虎，云中龙遇上雾中龙，打了个棋逢对手，是将遇良才，难分上下，就好像走马灯一样，围着这座小小的擂台滴溜溜来回之转，四壁齐摇，呼呼刮风。这时候没人鼓掌了，为什么呢？看傻眼了，全被人家精湛的武艺给吸引住了。台上台下肃静无声，可他们两个一边打着，各想自己的心事。王熙正心里说话：我这妹子真有两下子，不含糊，我是心服口服，不过出于我的本意，我不乐意打，这是让我师父把我逼来的。你看当初我老师领着我登门求亲，弄了个烧鸡大窝脖，这玩意儿人有脸树有皮，人家不乐意，何必强求呢？但是师父觉得有点憋气，非得让我来不可。想象着之间，就好像我这人没羞没臊，
非要高攀人家不可。这要落出这个名声去，哎呀，实在觉着脸上无光。不过呢，话也说回来，对于师妹这个能为，这副模样，从心里还是十分爱慕的。因此这小伙子手下就留了情了。比如说，眼看这一掌要打到身上了，歘，他又撤回来了，一脚要蹬到身上，啪，腿又收回来了。姑娘呢，心里头也在想事儿。沈春莲这阵儿有点责怪自己当初做事做的不对。你看看，我爹跟我提这门亲事，我连看都没看，就把人家撅回去了。我要知道这小伙这个样子，人品这么端正，武艺这么好，我干嘛不乐意呀？我又不疯，我又不傻的。但是泼出去的水收不回来了。姑娘一想，不如趁着招夫累，我见好就收。比的例子虽然不恰当呢，这也可称之为破镜重圆。干脆我就答应就得了。姑娘这心就活了。将来要做夫妻，能下死手吗？所以沈春莲拳脚下也留了情了。明要打上，把手抽回；明要踢上，歘，又换了招了。这个外行人看不出来，内行人看得清清楚楚。徐良一乐，哎呦妹儿，有那么点意思。大概两个人的心都下到一个地方去了，很好。老媳儿暗笑，衷心希望他们结为伴侣，这招夫累就结束就得了，这不挺好吗？什么意外也没发生。不但徐良看出来了，在旁边观战的小诸葛沈仲元也看出来了。老头子手捻虚髯，脸上含着笑，心里说话：丫头，你都把我气死了。你说去年人家登门求亲，我那么跟你解释，你连看都不看，现在后悔了吧？后悔还不晚。没想到王熙正这小伙这么有出息，看现在的功夫比去年还有长进，真是佳婿也。老头也乐意了，所以这事儿就好办了。这一男一女斗到35个回合，就见姑娘沈春莲歘虚晃了一招，滴溜身形退到一旁，跳到他父亲桌边上来了，红着脸把牙一呲：爹，我看这擂台应该结束了。丫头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爹，您还不明白，我乐意了。说个乐意，姑娘扑哧一笑，红着脸奔了后台。小诸葛这心才放下，心说阿弥陀佛，可盼到今天了。丫头找个好女婿，我当爹的也就放了心了。因此沈仲元站起身来，冲着王熙正一点手：好啊，别打了，擂台应该结束了，你妹子同意了，不知道你意下如何？王熙正又不傻，
他能不明白吗？同意，那就是愿意把终身许配给自己。小伙子脸腾也红了，赶紧躬身施礼，是，多谢老人家的盛情，小侄遵命就是。你说还能说别的吗？这阵还不能叫岳父老泰山，一是地点不合适，二一个为时还过早。王熙正一哈腰把大衣拿起来穿到身上，沈仲元得宣布啊，你不然的话，离这台近的人知道怎么回事，离得远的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。小诸葛满面春风，来到台口，冲着天下众人一抱拳，要带父老乡亲们，各位子弟老师们，招夫类宣告结束，我女儿已经选中意中人了，谢谢众位捧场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大家散散吧，招夫类结束了。地下一阵喧哗，哎呦，怎么选中了？你看，我猜就8、9步离神嘛，哎，真挺好。有的人就抱怨白来了，你看我还没登台呢，那就选上了，哎，怪我腿懒，我不怎么早登台一步不就好了吗？人群就一阵的骚动，事情到现在蛮可以结束了。沈仲元说完了，刚一转身，就听台下嗷嗷一嗓子：“等一等，先别结束！”这家这声音特别高，能听出多远去。众人是为之一愣，唰一声全静下来了。沈仲元呢也吃惊非小，心说这是什么人？顺声音一看，在人群之中走出一位来。这个分人群来到梯子附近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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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迈大步窜上擂台。见此人身高9尺开外，肩宽背厚，是膀炸腰圆，真好像活里金刚相似。脸上长得是火炭红，奔了头，翘下巴，环眼睛，狮子鼻，火盆嘴，大板牙，多少还有点连鬓络腮的胡须，头上带着绛紫色的扎巾，顶梁门倒拉3间瓷灰叶，鬓插素绒球，身上穿着绛紫色一身箭袖，勒着狮子畔，板带沙腰。这人二目露着凶光，把胸脯那么一挺，简直是盛气凌人，真好比凶神恶煞一般。沈仲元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赶紧满面陪笑，冲他一抱拳：“壮士，你有事情吗？”“哎，老头儿，你叫沈仲元吗？不错，正是老朽。这招夫类是你立的吗？”“正是。”“谁允许的？”“嘿。”沈仲元一听，你干什么？谁允许不允许你还管得着吗？哦，擂台结束，他跑这儿来干预来了。为了不惹气，老头耐心地向他解释：“壮士，这可不是厮打斗殴，也不是胡来，
在开擂的时候，老妇就讲说的明白，这是官准立案的事情。我已经申报华阴县正堂是县太爷亲批的，不信我后台有手续。来人呐，取来。家人答应一声，奔后边去了。时间不大就拿来了。拿的是什么呢？叫户书。户书啊，就是许可证。沈中原接过来，往前一递：“壮士，您看看吧，这有华阴县正堂的大印，这有县太爷亲笔批文，这还假得了吗？官家要不允许，我敢在这块立一座招福类吗？”这位拿过来，上一眼下一眼看看，呸！这小小的七品县令，芝麻粒儿那么大个小官，竟敢答应这种事儿吗？这种户书不如擦屁股纸，呲啦呲啦，他给撕了。沈中原一见，火往上撞：“壮士，您是哪位？您有什么权利把县太爷的户书您给撕了？不认得我是谁呀？哦，实话告诉你，我是潼关的，我爹乃是潼关镇守使王广陵，人送绰号花刀匠，我乃是他不孝之子，花花太岁王大全。”沈仲元一听就知道坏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个花花太岁王大全名冠关中平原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他是名副其实的花花太岁，也是关中的一霸。他父亲王广陵那是带兵的武将啊，在朝里头还有根基。他就仗着他爹的势力，抢男霸女，胡作非为，不然的话能得这么个绰号吗？没想到今儿个他来了。沈仲元一想，光棍不斗势力，反正我女儿的亲事也定了，我多说点好的，把这场风波压下去就得了。明知这小子不是东西，我净说拜年的话，不也就行了吗？想到这儿，沈仲元一抱拳：“哎呦，恕老朽眼拙，我还不知道呢。原来少帅驾到，老朽这厢有礼了。”花花太岁把胸脯一舔：“免了，认识就好。沈中元，我来的晚了一步，怎么我刚到台底下就听说你宣布擂台结束了呢？怎么你女儿已经选中了家婿？”“少帅，您说的一点不假，因为这个事情已经定了。方才您没看见吗？就是这小伙子，此人姓王，叫王熙正，他就是我未来的女婿。招夫累，招夫累，既然把丈夫找着了，不结束还等什么呢？”“放屁！我说沈中元，你这事儿做的就不对。你看见没？来了这么多的人，都想在这儿招夫，没想到你提前就下了手了。你给选中了，这些人不白来了吗？”沈中元一听啊，你这不是棒道吗？这叫抬杠啊！来1万个人，这1万个人都比划，那得比划到哪年？
这简直是无理取闹啊！沈中原一笑，没做解释。王大全接着说：“我告诉你啊，别人我不管，你家少帅千里迢迢从潼关到这儿，就是为了登台比武，我不比一比可不行。这门亲事现在先别定，看看我的。我要不行，你女儿相不中，咱们另作别论。”老百姓一听，这叫以势压人，就气得不得了。说沈仲元咱们说过，不是好惹的。那老头子是武林高手，年轻的那时候，您说他胆子有多大？曾经把钦差大人严查散给背走过。那段书叫大闹黑水湖啊。沈仲元对开封府对三峡武艺不满，敢于公开挑战，把严查散给背走了，还留下4句话：什么审问刺客太不明，中间改路保朝廷，原为弃暗投明事，盗走大人为何情。这是4句灌顶诗，横着一念，沈仲元到。后来三峡武艺大闹黑水湖盘蛇岭，把钦差大人请回去。后来呢，沈仲元才当了官，帮着三峡武艺大破冲霄楼通往镇。就根据他这段历史，说明小诸葛那不是省油灯。那现在呢，上了几岁年纪，老头就染了。但能容人且容人，但能不惹事儿最好别惹事儿。但是不惹事绝不等于怕事。你真要欺人太甚，老头也不服劲儿。沈仲元一看这王大全实在是不讲理，把火往下压了一压。少帅，您甭开玩笑，没那个规矩。我女儿一人不能嫁二夫，既然这夫婿已经选好，岂有更改之理？少帅，不能让您白来，能不能赏个脸，请到老朽家里头？我哪怕把凉酒温热了，您喝上几盅，我就当赔礼了。咱们交个朋友，您看怎么样？呀呀，呸！沈中元，你他妈算什么东西？就凭你家少帅能跟你交朋友吗？你别认为你怎么回事我不清楚，你小名是贼。当初你在绿林道打家劫舍，什么坏事都干。现在你装老实了，我告诉你，我跟我爹面前一歪歪嘴儿，立居所带，把你投入大牢。你信不信？你要不服劲儿，我爹笔尖一逛的就把你定成死罪，把你俩耳朵香炉给你搬家。但是你要叫你家少帅爷高了兴呢，方才我的话就算没说。要想高兴，只有一个办法，你叫什么？王熙正，给我滚！滚！你就把你的女儿乖乖的送给我，我用一辆华贵的车子把她拉到潼关，我们两个人拜天地，你就是我的岳父老泰山。只有这样，一天云彩才能散，这个事儿才能结束。不然的话，你家少帅可要不留客气。咱这么说吧，花花太岁说的话比这还难听。沈仲元是忍无可忍的。老头子一想，这天底下这个坏蛋他怎么那么多呢？散布的还挺均匀，不管南七北六，哪一省哪一府哪一县都有坏蛋。你看我说忍吧，忍不了，这叫树欲静而风不止啊。
既然这样，那就得动武的了呗。还没等沈仲元打定主意，王锡正过来了。因为呢，人面委托刚把衣裳穿好，还没下台呢，就出了这个事儿。他一听这小子不说人话，把师叔气的脸都变了色了。王锡正不能不言语了，赶紧过来把沈仲元让到旁边。王锡正一想啊，我呀别给惹事儿，最好中间给调解调解。想到这儿，满面陪笑。少帅，您不认识我吧？小人我叫王锡正。方才呢，我师叔说的一点都不假，因为我这师妹婚姻大事已经定下来了，这岂能儿戏呢？哪能说接茬还比呢？将来得怎么收场？这事是万万使不得。少帅，您家趁人直，要钱有钱，要事有事。您要说娶个媳妇，那还费劲吗？上嘴皮一碰下嘴皮，什么事干不到的，何必跟我们县城小民一般见识呢？要说王锡正说这话，尽情尽理，凡是正人听了都得点头赞成。但是他今天遇上个不讲理的恶魔呀！王大全把怪眼转了转了，上一眼下一眼看看王锡正。你他娘的是什么东西，在我的面前比比划划的，看在你的份上，你卖多少钱一斤？我知道你老的贵姓，你赶紧给我滚在一边，不然的话我可要你这条狗命。王锡正一听，呀，冲我来了，当着这么多的人面，你怎么一句人话都不会说呀？小伙子实在压不住火了。王大全，你别仗着你爹的势力欺人太甚。你要知道，就是普通的老百姓忍耐也是有限度的。你不忍，你想怎么的？你想造反吗？呸！跟你这种人分庭抗礼，怎么能说是造反呢？看来你说话真不怕风大扇了舌头。哇呀！花花太岁一听，你太能损人了，在这关中800里，谁敢跟我这么说话呀？想到这，他火往上撞，把外衣甩掉了，紧了紧大带，摁帽子，蹬靴子，一晃双拳直奔王锡正。王锡正一看，不打也不行了，为了护身起见，身形转动，插招换式，跟这花花太岁就站在一处。一伸上手了，王锡正大吃了一惊，原来就认为他是个少帅，公子哥，纨绔子弟，他会什么能耐？想错了。一看这花花太岁手底下的功夫挺硬，而且这小子没安好心，恨不能一下就把王锡正给废到这儿，所以他下了死手了。按下他们俩打不说，单表大侠白眉在台底下看得清清楚楚，老心徐良火往上撞，心说没想到这关中一带居然也有这种无赖，我不来也就便罢了，既然我赶上了，焉有不管之理？不如我登台为本地除害。